M2係一款針對室內公共場所嘅智能化巡邏機械人。我哋一齊嚟睇下 M2有啲咩功能啦。M2支援任何地點一鍵導航，用戶可以喺屏幕上面輸入地點，很高興為你服務，請跟我來。佢就可以帶用戶到達目標位置。洗手間已到達，祝你生活愉快，再見。同時具備長時間自主巡邏功能，平時會喺商場走廊自主巡邏，巡邏過程入面會同步播放狀態提示。現在開始執行任務。途中遇到障礙物或者有行人經過嘅時候，會即時識別，自主規劃繞行路線，平穩通行。M2支援實時遠距客服對接，用戶諮詢請求會快速連接後台，並且會同步推送至手機、平板、電腦等多部裝置。巡邏過程入面，如果偵測到防煙門未閂好，會即時發出警告，並且能夠識別到垃圾桶滿溢，有助清潔隊伍及時處理，維持環境整潔。每日營業結束之後， M2會逐間檢查店鋪閘門狀態，一旦發現閘門未妥善關閉，會即時推送安全警告訊息。於非營業時段，如果識別到未授權人員進入商場範圍，會將異常事件上傳管理後台，及時阻止有人逗留、偷竊等安全問題發生。任務完成時，會自主返回充電，保障長時間自主巡邏。Novotech